太巴郎部落返乡创业的青年职人，以部落口的旧桥为基地，周末特别开办了谁在桥上市集活动。不论是餐饮、手工艺，还是红糯米农特产摊商，全部都是由在地部落职人设摊，吸引路过的游客还有民众闻香下马，以实际的消费行动来支持。谁在桥上市集斗大自己的旗帜，矗立在车水马龙的太巴郎部落连外桥梁上，不少过路游客民众好奇，从纯粹路过看看，逛了一圈之后发现还好没有错过，路过看到就下来了，当然不能错过啊。共襄盛举，不错啊，很有，都不一样，跟外面的不一样。由太巴郎部落一群返乡创业的青年职人自主发起推办的谁在桥上市集活动，不论是餐饮、手工艺，还是红糯米农特产、精油按摩、理发等摊位业者，完全出自在地部落，充满了在地部落青年职人的原创产品，也吸引外地客前来挖宝。我觉得很棒，就是能够促进就是整个部落的活化，然后就是搭配这些的自然风情，其实就是全世界就是独一无二的嘛，你全世界没有办法找到第二个这样子的，就是这么棒的市集。我第一次来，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好奇，我也很特别兴奋，因为自己是原住民，然后有这样的推广这个部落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东西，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棒，也是给一个部落的一个鼓励。太巴郎部落头一次由部落自主发起办理的市集活动，不仅受到游客民众的支持，部落青年职人更是鼎力相助，借由市集呈现部落多元丰富的产业特色，成为了部落产业推广的领头羊。结合了很多一些朋友，像年轻朋友这样，因为他们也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有自己的一个市集这样子。因为我算是像他们的长辈嘛，已经快差不多跟那个桥一样大的年纪，用长辈的一个怎么讲，对去带领年轻人去做这件事情。无心插柳，活动发起人李美嘉也期盼未来柳能成荫。除了这个周末假日的开幕式，第二场次也将会在7月14号原地登场。而部落青年职人也欢迎大家一起来，透过市集了解太巴郎旧桥的故事，认识太巴郎青年职人产业，进而以实际行动来支持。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